团队对我来讲是一个非常有团队向心力的一个团队，因为大家都可以在里面互相学习，然后老师也很专业，然后学长姐也很专业，然后都可以教导我们很多东西。过程之中我觉得最大的重点就是大家都是快乐学习。在受训的过程中，我觉得学校给的资源非常的充足，像是那个录音教室都有一些专业的录音界面，还有录音台，然后里面还有很棒的录音师跟喇叭。学校给的资源都很棒，最重要的就是我们可以实作。我们寒假有一个参访，学习更多的东西，然后去了解说现在业界是在怎么样运作的。在那里印象最深刻是老师也会给我们很多的养分。艺校团队有在教学的部分是 Cubase， 学习的过程中，我觉得我们越来越能上手，从中去了解说 Cubase 软体的是怎么样运用，贴近于我们现在未来趋向跟业界所需要的软体。我们老师其实都蛮开朗，然后也是蛮活泼的。我们的专业老师呢有一个是曹登昌老师，跟一个是谢宗翰老师，他们两个都是非常专业的老师。都非常印象深刻。在目标不确定的状况下，他都会给你非常多的意见，不会让你就是觉得说来到我们的团队是没有方向性。他会给你目标，他会给你未来性。所以我觉得老师其实对我们都是非常良好的。我这样讲的好吗？好吗？可以，真的剪一剪就 OK 了，可以吧？